屋里都有水了，那炕上都有水吗？水真的都上炕了是吗？你家炕没事，完了炕拆了，看。在大水中推开了自家大门，农民回家一看，心都碎了。冰箱被喂完了，这是厨房。厨房呗。这个水哈，现在到在我腿这个位置，小腿，至少应该是20厘米。厨房、农舍全都是灌进来的泥水，摩托车泡水报废，水深及腰。杜苏芮甩雨，让大陆东北黑龙江惨淹一片。被称为是中国粮仓的黑龙江五常市，现在都快看不到田了。在远处啊，我们能看到有绿色的，就是附近的村庄在这里种植的这个水稻。其实这个河水下面我们看不到的地方也都是水稻。安家镇大概有农田呢是13万亩，目前呢受灾5万亩多一些。这场洪灾可能让五常粮仓绝收。尽管杜苏芮已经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但是豪雨雨量惊人，大水让堰坝溃堤，有开重机具的驾驶本来要去救灾变成被救的。泥流中载浮载沉，还好是路人见义勇为，直接跳下去救人。亚洲双台肆虐，另一边就是龟速移动的卡努台风，到7号为止都还对冲绳造成影响。雨が降り続く中、読谷村の住宅街では斜面が大きく崩れました。一部だけ色が変わっているのが分かります。土石塌方，汽车冒险在泥水中通过。卡努对冲绳影响时间将近1周，光是在7号，还有多达13000多名旅客行程受到延误。3日の木曜日に帰る予定が、それが欠航になって、その後取った便が5日の土曜日で、それも欠航になって、その時また取ったのが昨日だったんですけど、欠航になって、で今日帰る。想飞飞不得，旅客心好累，而在第一线的记者也快累瘫了。外では依然として雨風が強く、一体この景色を何日見ているんだろうかと思ってしまうほど、今回の台風は長く沖縄に影響を与えています。罕见的长时间强降雨和强风，这次冲绳粗估农作物的损失就超过了5亿5000万日币。サトウキビの台風での被害で 10% を超えるっていうのはもう甚大な被害と思っていいですね。通常これまで過去10年間1個の台風での被害率っていうのはせいぜい高くたって 2-3% ぐらい。而这一切还没完。继续往北，日本九州方向前进。奄美大岛已经有风雨，南韩严阵以待。강원영동을중심으로해서는200에서 400mm, 많은곳은 500mm 이상의매우많은비가내릴것으로예상을하고있습니다。为什么卡努能撑这么久？就是因为温暖的海水持续成为它的养分。九州の西の海上もですね、まあ場所によっては29度から30度近い海水温ということで。まあ、この影響でですね、勢力を維持して。事实上，欧盟气候观测站才刚公布数据，海洋表面温度已经来到了摄氏20.96度，超越2016年圣婴年的20.95度的记录。这代表地球温度的调节剂已经亮起警讯。海温对于调节全球暖化，它已经冻尾掉了 ，hold 不住了。所以未来呢是一个很大的麻烦，因为现在圣婴现象正在发展当中，到了年底可能会变成是一个强圣婴，所以今年的海温呢整年都会创下有史以来新高温的记录。海水变暖并非单一现象，美国佛州海温破30度都传出鱼被热死、珊瑚白化。海洋生态失衡对我们最直接的影响就是未来台风或是北美飓风的强度可能更难预测。海温呢是提供这个台风它可以快速长大的很有利的一个条件，未来呢这个飓风、大西洋的飓风或是我们这个西太平洋的台风，有可能呢未来快速成长成强台或是强烈的飓风的机会就会变得很大。才刚写下最热7月记录，联合国旗下的气候观测组织也观测到南极海冰萎缩260万平方公里，相当于一个阿根廷的面积。如今海温又创新高，今年又是圣婴年，可能得面临更多气候危机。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